距离 iPhone 13 Pro 发布已经过去4年，但是的 iPhone 13可谓吊打一众安卓火龙，现如今的它已经跌到了白菜价，而我却在海鲜市场淘到了一部1000元价位的13 Pro， 看看它到底靠不靠谱。3 days later， OK 啊，快递终于也是到货了啊！这环保的包装，不会是要翻车了吧？哎，不管那么多了，先开挂验货吧。OK 啊，还送了一个手机壳，一点都不环保啊！好了，接下来就是手机本体了。这手机成色看起来挺不错啊，应该没翻车吧？外观看起来还是很新的。话不多说，先开个机。Nice， 能开机啊，说明这波不亏。这里也是跟商家所说的一样啊，右下角会有一个小黑点，但是完全不影响。然后电池是换过的，屏幕换的是三星的屏幕，其余商家描述的都是没换过的，确实挺不错的。那么咱们先激活一下吧。好的呢，这部手机现在已经激活完成了。那么接下来测试一下具体的功能到底能不能用。变焦和广角都是没问题的啊。电池效率的话，现在也是换成了100%的，圆脸也 OK， 屏幕滑动也是非常丝滑流畅啊。这是一部单卡无锁的13 Pro 啊，你们觉得这波值不值呢？